刚去试完车，感觉应该是不是齿轮箱后普利星轴承，就是开闭盘，可是那个声音还是很像齿轮箱里面的后普利星轴承磨耗造成的，拆看看吧。结果是开闭盘的问题，压不下去。虽然它整个里面弹簧座没有破掉，可是整个都耗损。我要来研究一下，看要校到什么程度的材料。
换完了，来试发看看吧。很安静，没有异音了。开闭杆整组坏掉。